各位好久不见，这里是11月中旬的那几个新色的吐槽。但其实这次的这几个新色我没有什么特别想说的，反而是把它们放在一起作为一个进化线可以说道。我料到了狒狒岩这次肯定没有机会，但我没料到居然连歌莉都没有机会，他们居然是给沙蜥蜴整个空降了一条新的进化线。我上次不就在说这个补进化线到底好不好的事儿吗？但我上次好像没有特别强调一点，就是我这个反对补进化线的底层逻辑其实特别单纯，就是不患寡而患不均嘛。说白了，我就是不能接受有些冷门色都还没有被好好扶持一下，就被空降的新色挤掉了戏份嘛。说白了就是不爽这件事儿嘛。所以我的诉求也很简单，就是你们把那些旧色拿出来当主角就完了，哪怕你不当主角吧，你就像这个 DTCG 一样，把它们绑定在一起多卖几次，也算增加曝光率了。那你看现在这些矿物类的迪吉蒙，谁的曝光最少呢？虽然新的这条进化线目前为止也只卖了这一次，可它在 Liberator 里面还是一整张的主角呢，这个曝光度可比卖几次卡高多了吧。那剩下曝光度最低的就只有狒狒岩和陨石了。但是陨石大家都知道呀，它是这个顽石异色一家子里边的呀。大家想起顽石可能第一反应都是它直接进化冰石陨石，这样他们异色一家子进化上来。所以我说实话，我感觉顽石其实不需要出现在这张图里。那剩下曝光度最少的色是谁呢？那就是狒狒岩咯。你像同样是成熟期这个歌莉，虽然他也没当过主角，但他在 DTCG 里边跟哥哥玛一起绑定着卖，都卖了3次了。你看狒狒岩这儿就是明明是我先在超龙 Z 一起出道也好，进化成哥哥玛也好，怎么现在就全都是歌莉和哥哥玛绑在一起卖了呢？这儿都不说这个在 Liberator 当了主角的沙地龙这条线了，就光是歌莉和狒狒岩这儿，他们曝光度就是不均的。所以我诉求也很简单呀，只要你把这个曝光度搞均衡了就行了。那最简单的做法就是重新把这个狒狒岩进化哥哥玛的进化线给扶正呗，把他们绑在一起，在 DTCG 里边也多卖个2-3次啊，至少这狒狒岩和歌莉就均了，就很简单嘛，也不需要设计新色，只要官方惦记着把他们拿出来多卖几次就行了。但这问题又来了，你现在都已经给沙地龙这边整了一条完整的进化线了，也就是说沙地龙它现在有一个自己专属的完全体，那哥哥玛这个完全体到底是归狒狒岩呢还是归歌莉呢？你如果不搞沙地龙这条进化线的话，大家共用一下也就算了，没有人说。但你这儿新搞一个4级怪，它都有自己对应的5级了，那你旧的这些色不给人家端水端平吗？这儿歌莉或者狒狒岩至少有一个缺完全体吧，就本来还只是曝光度有点不均的，你这新进化线一加进来，现在进化也不均了。牌老朋友们不要跟我扯什么打牌的时候他们都能放进一个卡组里随便进化，这个我都懂。但不是牌老的人的印象又是怎么样的呢？准确的说就是官方给所有人到底留下了一种什么样的印象呢？你这个新进化线一加进来，首先它设定上看着就是有连续性的，你看这儿沙蜥蜴就已经跟沙地龙结群了，这肯定是连着的吧。然后沙地龙会发出震动，原鳄甲会引发地震，这又是连着的吧。然后原鳄甲到处挖了很多遗迹数据变成金字塔，这又是连着的吧。你就光看设定他们就已经连在一起了，就更别说今年投入了很大宣传力度的这个 Liberator。 那 Liberator 是怎么刻画的呢？它整个设置的大背景就是只要你有新品种的迪吉蒙，你就得进他们这个队伍，而且它还表现出一种这个队伍里充满这种手持新品种迪吉蒙的怪胎。那 Liberator 他但凡想要表现这个角色他能在这个队伍里，他现在能有戏份，他就得刻画这个角色他的小怪兽有新的进化。所以说 Liberator 的这些小怪兽就全都是按一整条进化线来刻画的。那这看了 Liberator 的人能不记住吗？能不留下一种进化线就是要一整条来的印象吗？那既然 Liberator 现在已经给大家留下这种进化线要整条来的印象了，那我们再回过头去看狒狒岩和歌莉这儿，到底谁的进化线是完整的呢？那好像歌莉还基本上算是完整的，
因为他这样歌利哥哥玛翻转歌利，或者歌利哥哥玛暴风，他们这样绑在一起卖已经累计卖了3次了。所以歌利的进化线是完整的，这种印象官方已经给大家固化下来了。那狒狒岩呢？他是和哥哥玛一起卖过，但他和哥哥玛一起卖的时候，歌利也在跟着一起卖，狒狒岩就还从来没有单独的和哥哥玛绑在一起卖过，但反而歌利都有这个待遇了。所以我才说现在官方给大家固化下来的印象是哥哥玛是歌利进化的。当然底吉蒙粉丝群那么多人里边，肯定还是有人记得住狒狒岩也可以进化哥哥玛的。这个就好比大家党争或者磕 CP 一样，总有人磕那些冷门的呀。但官方的态度是啥呢？因为官方从来就还没有把狒狒岩和哥哥玛单独放在一起卖过，这就相当于官方从来没有强调过狒狒岩和哥哥玛说死了，哥哥玛一定是狒狒岩进化的，是吧？所以我前面就说，就算狒狒岩的进化路线是进化哥哥玛之后随便进化哪个，那也得官方把他们打包在一起多卖几次，整个粉丝群体的认知才能被固化下来呀。更别说前面还提了这个图鉴设定关联性的事儿啊。当然他哥哥玛倒是写得很讨巧，他就写了一句闭关蓄能，好像谁跟他连接都没有问题。但你对比歌利和狒狒岩的图鉴设定，如果认可这个岩石越来越硬，最后变成了水晶，这是一种进化的话，那就应该像我前边说的，把哥哥玛和狒狒岩锁死，然后给歌利新加一个进化。但要是觉得歌利这种没得感情的东西更适合去洞窟里生活呢，那就得设法给狒狒岩再搞一个新进化。总之里官方现在这样，新来的兽有自己的进化性，老的兽又抢了别人的进化性，搞得中间的兽啥都没有啊。而且同样是这种矿物系的啊，4级怪有3个，6级怪也有3个啊，偏偏5级怪只有2个，这怎么都说不过去吧。到这儿肯定有人要说了，诶，你之前不是反对补进化的吗？那我解释一下，上次相当于是一件很恶心的事情发生了，你实在是很生气，总得骂他几句。那这次的思路就是，反正这件恶心的事情已经发生过了，那我们还是来想点补救的措施吧。所以我就想咯，反正我的核心诉求是不患寡而患不均嘛。虽然我最在乎的是曝光度的不均，但因为现在官方搞了补进化线这个事儿，以前是很多冷门兽都没有完整的进化线，现在就变成了有的冷门兽被官方圣光照到了，它有完整的进化线了，有的兽就还是没有。那这儿一个是曝光度的不均，一个是进化的不均，这2种不均就请官方挨个解决呗。本来我就只有要把曝光度一碗水端平的这个诉求，所以说我的要求也很简单，就是你们把那些冷门就是挖出来废物利用，怎么排列组合一下，只要这个进化线在设定上大致上说得通，你们把它组起来，然后拿出来卖一次，我就算你们曝光了一次，就算是在给冷门兽找补了。但这儿更多的人不是想要补进化线吗？那到底什么算补进化线呢？你看像超龙 Z 这种电子机里边拿出来卖一次，大家并没有觉得官方补了进化线，大家只会觉得这是出了一堆零散的新兽。为什么现在 Liberator 大家觉得这是补进化线呢，而不是出了一堆零散的新兽呢？就是因为现在他们出这些新兽的时候，一方面他们在 Liberator 里面当主角了，这是一个 Liberator 钦定的进化方式，另一方面他们在 DTCG 里边卡图也是一个画师画的，卡校负向也是关联的，明显就是成了一个系列，所以大家才会觉得这是出了一个新的进化线，而不是出了一堆散装新兽。也就是说，补进化线意味着官方一定要把他们设计的新兽和某个老兽绑在一起卖了，甚至要放在某个作品里面当主角了，大家才能意识到这是补了一个进化线，而不是出了一堆散装新兽。所以我就说，你们这些想要官方补进化线的人要求可比我多太多了。你们就不光得要官方把这些冷门老兽拿出来卖，这些冷门老兽还得带一个全新设计的兽。那既然这是更高的要求，也不是不行嘛，那就请官方给像狒狒岩这种进化线不完整的冷门兽全都加上新的进化，把他们的进化线补全，说不定在这个补全的过程中也绑定在一起拿出来卖了，甚至搞不好还在哪个作品里当主角了。等这些进化线都补齐了，我们再来端这个曝光度的水。所以你看到头来还是得解决这个曝光度不均衡的问题。所以我就觉得
迪吉蒙以后做作品的时候，反正你们这个主角加 BOSS 的阵营有那么多人，你们不如1/3是从零开始的全新进化线，1/3给冷门旧兽补进化线，剩下1/3就直接留给那些还没有当过主角或 BOSS 的，而且卖也没卖过几次的，还很冷门的进化线，这样端水不就快多了吗？当然我也知道，在卖商品的层面，新色的噱头还是比纯旧色要大多了的，所以留给冷门旧进化线的空间呢，也可以适当压缩一点，但你至少得有那么1-2个吧。总之，本来我就只是想要官方把曝光度这1碗水给端平的，但既然现在官方已经开始给有一些兽补进化线了，那就请官方曝光度和完整进化线2碗水都端平咯。说到最后，虽然我说我的底层逻辑是不患寡而患不均，但其实还有一个底层逻辑是进化线要有趣，不要老搞这种一眼就能望到头的进化线。但仔细想想嘛，就算他们给旧兽补进化线，也不排除他们能补出一些有意思的进化线嘛。虽然目前为止都是一些一眼就能望到头的东西，但那就是补了再说的事儿了。他要是补出好进化线了，我就夸2句；他要补的都是这种一眼就能望到头的无聊进化线的话，我就等他们出了再骂呗。好了，光进化线就掰扯了这么多，然后再来正式评这几个新兽吧。第一个，沙地龙兽。首先前面也说过了，他们这条新进化线整个的设计思路就是沙子加爬行动物加震动，后来演变成了自然灾害，大概就是用这个思路串起来的。总的来说没有什么问题，但具体的设计上吧，沙地龙这个设定文字又在搞什么集群首领，这就跟之前那个区域守护者一样，太普通了，看完的感觉就是然后就是这个形象上吧，我说实话，他露出来的这些部分都画得挺好的，尤其是手臂上的这个鳞甲，甚至有点古早迪吉蒙的味道。但是他这个身体吧，就是这么一个沙子史莱姆，我觉得这个可能见仁见智了，反正我个人不太能接受吧。你像沙蜥蜴也是说，它这个手脚可以伸缩，可以像流沙一样流动，还可以隐藏于沙子，但他还是把这个兽离开沙子之后长啥样给完全画出来了呀。那沙地龙这样画，难道意思就是说他没有办法完全离开沙地吗？还是说他从这个沙地里抬起头来，最多就只能变成这样一个沙子史莱姆呢？那他在沙子里面潜行的时候，是本质上只有这个头骨还有爪子还有背上这一串刺儿在动呢？还是说他其实有一个像蛇一样的这种细长的身体在动呢？我个人觉得他要是不画这个细长的龙尾巴的话，他就画前面这个沙堆，然后管它叫沙地龙，我可能也就接受了他就是这么一个有着龙头和龙爪，但是总的来说是一个沙子史莱姆的东西，我可能也就接受它是这样一种东西的设定了。但他画了这个细长的龙尾巴，你就很难不脑补它其实是有这么一个细长的身体的，只是这个图没有画出来，然后这个图就给了人一种偷懒的印象。所以我个人呢，可能还是只会给他6分。但是如果能说服自己这个沙地龙就是这么一个沙堆龙的话，那可能还可以给他7分甚至8分。毕竟说它是龙，但其实它看着就像个沙堆一样，不也挺有趣的吗？所以总的来说呢，我个人觉得沙地龙有点遗憾，他要么把身体画全，要么把这个尾巴去掉，可能对我来说都是挺好的改动。下一个原鳄假兽，这个我就真的没有什么好说的，它是设定文也没有什么问题，这个形象设计的也没有什么问题，画的也挺好看，总之就是挑不出什么大毛病，但是也看不到什么亮点。你像迪吉蒙的完全体加点金属加点机械这太常见了。至于它这个形象大的设计方向就是壳带刺儿的乌龟，这个也不是什么新鲜的概念，至少你像我说起这种壳又带刺儿的，然后又像乌龟又像龙的东西，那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库巴。就整个这个原鳄假兽，你看到它的第一眼不会觉得它很稀罕，那这真的就是普通这一档的了。硬要说吧，它从本来这个黄色的流沙状的东西变成现在这种灰黑色的完全是岩石化的东西，这种变动本来算得上是一种意外的进化的，
可是这种意外性它得在究极体继续下去才有意义啊。结果他究极体又给整回来了，究极体又回到了这种流沙以及底子黄尖尖红的配色。那原恶甲跟他们前后这放在一起，就像是进错家门了一样。本来它进化成这种灰黑色的偏严实的东西还算得上是个优点的，跟这前后放一起就变成缺点了。所以这个不过不失的原恶甲色给它7分算了。下一个金字塔色，当时大家第一眼看到的时候不都觉得很艾克佐迪亚吗？但等它这个图鉴的图和文出来之后，它差点就把我糊弄到了。就设定上前面也说了，它完全体就在那挖嘛，挖多了，挖了很多古代遗迹数据变成金字塔，这没毛病。然后前边不是先是震动嘛，然后就是地震嘛，然后现在变成了沙尘暴。地震和沙尘暴都算是自然灾害吧，还算是有联系吧，我觉得这也可以。所以你说一个有古代遗迹要素和沙尘暴要素的怪兽长这个样子，基本上还是可以理解的。毕竟金字塔和荷鲁斯之眼这些东西它是埃及要素嘛，你不能说它是游戏王要素嘛。就到这里为止，它都差点把我糊弄到了。但我就还是想说，你别的那些都可以，但是你这个手腕上怎么会有断掉的锁链呢？你说你是古代遗迹要素，有金字塔没有问题。你说这是沙尘暴要素，它这个灰尘的周围会卷一些这种砖块也没问题。但锁链是哪儿来的呢？锁链跟古代遗迹也好，跟沙尘暴也好都没有关联性啊，你为什么会有俩断掉的锁链呢？再加上你这上半身的体型，还有胸口这个砖块这儿正好也有2个圆圈状的花纹，这些地方即视感都很强，那全部合在一起，可不就让人认为是艾克佐迪亚吗？本来你这要是把这俩断掉的锁链给擦掉的话，我可能真的就认为这是一个完完全全自己原创的迪基蒙了。但这俩锁链就跟把柄一样留在这儿，我真的很难不怀疑你们其实就是拿着艾克佐迪亚改了一改，只是包装的挺好的，差点就包装的一点偷的痕迹都没有了。可惜最后还是露了一个马脚出来。我这儿忍不住多扯一句，你看看 Liberator 现在已经公开的这些主角色，姑且先不说奥米卡和贝姆，这俩我还不知道在 Liberator 里面会有什么戏份，我都有点怀疑他们还有没有戏份呢。就说剩下这12个，有4个是全新的小怪兽，然后剩下8个都是补一补进化线，然后补的这些进化线的究极体。我这儿只说究极体的原因是迪基蒙在很多场合下它的玩法都是养到究极体再拿去打，所以究极体呢相对比较代表门面。然后这8个究极体有1个是拿着旧的迪基蒙魔改一下，有2个是把别家的东西直接照搬过来致敬，还有2个看着很有别家的即视感。到头来只有这个神话改的还算改的比较用心，但又不太好看。最后唯一还说得过去的究极体就只有女王蜂的这个本体还仅限本体，因为它这个王座又给人一种魔改以前完全体的印象。那大家不妨在这儿无奖竞猜一下，最后这个幽灵它的究极体是会魔改旧的迪基蒙呢，还是致敬别家呢，还是看着有别家的即视感呢？我就姑且在这儿压一个神话传说改编吧。所以虽然我前面说他们要是肯给所有的冷门旧兽都补全进化线也未尝不可，但是你看看 Liberator 这个补旧进化线的水平，我只能说就算他们把进化线补齐了也还是挺郁闷的。好了，再倒回来说这个金字塔，它除了这个露马脚的锁链之外，肩膀上凸出来的这2个小金字塔看着也有点难受。我个人觉得他把肩膀上这2个锥形改一改，改成和它这个大金字塔上面这2个锥形的柱子一样的结构。虽然这个看起来很暧昧，说不定它们就是一样的结构，但我视觉上感觉这2个锥形的柱子要更细一点。我感觉它要是把肩膀上这2个锥形改的跟下边柱子那2个锥形一样那么细的话，它至少在视觉上还有一个呼应的作用，可能看着不会那么违和。但总的来说呢，这跟那个没有擦干净的抄袭痕迹比起来，可能都是小问题了。最后考虑到当时龙宫都给了他6分，这个也有即视感的
勉强给他6分吧。我只能说再接再厉了。虽然不是鼓励抄，但最起码的你抄完了也要过得了查重嘛。你要是把这些抄的痕迹都抹干净了的话，我说不定就给你7分了。最后新世纪这个很恶色又在搞中国神话传说改编了。他倒是没有照抄神话传说，但他改的部分也没有什么新意啊。你就像擅长格斗的妹子，这已经有逆天使兽珠玉在前了呀。然后兔子加弯刀这个要素，人家迪安那时候都用了好多年了呢，就好不容易新加了一点东西进去，还全都是加的以前用过的。相对好点的可能也就只有把广寒宫给改成一艘船了。然后土这边吧，就是把什么旗袍呀、兔子呀这些很典型的要素放在一起，也没有什么好说的。但他这个肩膀上还顶了2盘巨突兀的月饼。这个图鉴会呢，倒是比之前新世纪的那个例会要好一点。你还是看得出来他努力的想把这个月饼做成铠的一部分。这盘子的结构看得明白了呢，它倒是显得好了一点。但这个月饼它还是2头月饼。这种程度的整合呢，就跟之前那个鹿一样，既想把它这个角做成铜管，又想把它这个角做成树枝儿。你看对应下来，就是这儿的盘子就是当时那个又像树枝儿又像铜管的东西，这儿的月饼就是当时那个叶子，是不是一样的嘛？中间的部分整合的一般般，远端的部分就完全没有整合。但把这俩放一起呢，就还是觉得那这嫦娥还是比当时那个鹿看着好多了。嫦娥它也就缝了2盘月饼，这鹿从头到尾就没有什么东西看着不像是缝合到一起的。所以这种有个神话园，自己加东西又没加出什么好东西还有明显败笔的设计，最多也就4分吧，差不多了。好了，结束了。就照上次说的，我感觉就算有新兽也是12月底的事儿了。那我们就等着看是下一个新兽先出，还是下一次的幺蛾子新闻先出吧。